而是南部最近呢降下30年来最大的豪雨，引发了严重的洪水跟山崩。根据媒体民众呢拍到的画面，可以清楚看到道路跟铁路都被淹没在水里。当地的警方跟瑞士官方媒体报道，截至目前为止，洪水已经造成4个人死亡，1个人失踪。 警方进一步指出，暴雨跟融雪导致多个河水的水位迅速上涨，也导致呢洪水泛滥。另外还造成了土石流跟许多的道路封闭。由于受灾的状况严重，瓦莱州当地官员已经向军方请求支援协助。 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国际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52华视国际特区 YouTube 频道。